哎呀，这家伙好啊，好啊，真好啊！太大了，太大了，渴了！哎呀，哎呀，哇，老肥啊，这个，你看黄，太美了，找了这个。这个2斤，这个，合不合来？你看，是不是？肥啊！哦，哎呦，这家伙，我一会儿再吃你行不行？真大呀！我靠！先来个鲍鱼。哦，塞，这个鲍鱼，可以吧？哦，这一大块肉，哇，透明的，这才叫做高补，你知道吧？哎，这个是母的，这是个公的，看到没有？很不一样啊！这一锅，哎呀，我靠！人家是吃饱了大哥，我是饿到大哥。这是个公的，看到吧？跟你一样的。这是扇贝肉，有公有母，你知道吧？母的这个黑的，你想去可以去掉，你不想去的话，你可以不去，你知道吧？你要是如果说包包子、包饺子的话，你就要把它去掉。你看它这个多新鲜、多大呀，你知道吧？它这个柱子，还有一个留着，这个小啊，可干点了。包包子、包饺子很牛的，调辣椒。